无油烟轻松天天煮。嗨，我是退休护理师温妮，我专门在研究和分享简单又健康的料理。我的频道现在有将近300部的影片，全部都是无油烟料理。我不用油爆香，也能把菜煮得很好，厨房不油腻，抽油烟机没油烟。欢迎你来订阅我的频道，让煮3餐变得轻松又简单。纸包鲑鱼简单包起来，营养不漏接。详细的做法影片在下方的连结，也欢迎你在留言区的连结加入我的Line社群，和我们一起分享料理心得。